OK， 大家好。很荣幸今天被邀请到这个这么大的舞台，来做一个简单的演讲。首先我要介绍我自己，我是 Dr. 黄德成医生。在马来西亚我们都是叫 Dr. Ng Teck Siang。我是耳鼻喉，然后我再继续我的深造，我是做这个 rhinologist， 我是鼻子、鼻窦、鼻腔专科医生。我在美国是学习一个手术叫 Basic Skull Surgery， 然后我在马来西亚服务超过我在政府医院，在吉隆坡中央医院超过18年的时间。我 join 这个 KPJ Damansara Hospital 2019年到现在。今天我想知道哪一位不会听华语的，请举手。Anyone cannot understand Mandarin? Please raise your hand. Okay, I try to speak in Mandarin. My Mandarin is not good, but 我是从华校出身的，但是因为我很少用华语来演讲的。OK， 昨天大家睡得好吗？这个今天的主题就是关于睡觉，所以我们讲来讲去都在讲睡觉。睡觉在自古以来，从我们的中文文化到现在，就是一个很重要的因素，对我们的健康，对我们的生活，甚至对我们的生死，都有很多成语都是用那个睡觉来形容。比如是，希望你们是昨晚是安然入睡，酣然入梦，对不对？今天大家的精神奕奕，但是也有甚至有些好像台湾的歌手也是用这个睡觉来做那个曲，做那个歌，比如是什么孤枕难眠，对不对？好，这个是简单一个介绍，但是你要知道，今天我们来这边是讲睡觉，不是说睡觉一定是100%是好，是健康的。有人睡觉也会死掉的，所以睡觉睡不好是一个病，对不对？有没有听说过醉生梦死？就是梦死，梦到死去，对不对？醉生梦死，或者是睡入梦死，对不对？所以睡觉也是会死的，也是一种病。刚才 Dr. Joshua explained in details what is the sleep apnea snoring。说什么叫皮鼾的睡觉窒息症？这个是一种病，你们要知道，这个是一种病，不是一个自然，不是一个我们应该接受的情况之下，我们如果睡不好，就会导致我们生病，或者把我们的病恶化，甚至死亡。So snoring 是一个睡眠的定义是很多种啦。不能睡眠叫 insomnia， 就是失眠。失眠就是有很多烦恼或者是焦虑或者是生活上遇到不好的事情或者是身体有病比如有忧郁症可能是有其他的好像比如有身体有其他的病导致我们不能睡，荷尔蒙失调也是不能睡什么叫 sleep apnea？ sleep apnea 就是另外一个情况，就是我们睡觉的时候停止呼吸 ，apnea 就是停止呼吸，就是窒息症。当然这是我们不可以要这样的这个情况发生的。所以我们在医学上，一般人的我现在我做的医院是一个 Premier Hospital， 所以我的病人很多都是很有钱、很有势力的。他来的都是有保镖生活上他们无忧无虑，但是一样事情他们是防止不到的，就是睡觉的时候有某种情况之下导致他们不能醒过来，所以他们连买保险都买不到的，这个连他的保镖也挡不到的，连他每天尽量想办法睡好来，他们都没有办法可以做到。就是来我们医科我们的治疗，把他们睡觉给他improve， 给他比较好，就是防止他睡眠的时候发生任何状况，就是我们的责任。
连睡觉都可以make sure 他没有发生任何状况。如果是 一个是 snoring 是另外一个问题 ，snoring 是鼻鼾声，就是睡觉的时候我们发出一个打呼的声音，这个不一定是窒息的，只是它有一个鼻鼾声。但是很多情况就是如果你有如果一般人病人有打鼻鼾声，它都会发生这个窒息症的可能性是很高的。因为当我们打鼻鼾的时候，我们的这个上颚配了那个颈部的那个肌肉放松，把那个气管收缩，变成一个病人就是那个上颚那个肌肉跟那个颈部的肌肉一直在震动，就会发生一个frequency。这个 frequency 有时我们可以听到，有时我们是听不到的。听到的就是打呼，听不到的就有一点危险。可能他在窒息的，静静的窒息的，但是在一般性的情况，如果一个病人不会太累，没有受到任何的药物跟那个酒精的影响，他们会自然醒来。少过1秒，他们少过1秒钟，他们又回去睡觉了，因为他们醒来的时候就是吸那口气，然后又再睡了。整眠的过程就是叫睡眠窒息症，他们就是没有好好的得到氧气。休息，就醒来的时候，他们是很累，很没有精神，困迷迷这样的。在早上的时候，所以这个睡觉这个问题，就是它很多阶段的有失眠，有窒息，有打呼，还有一个情况就是有时我相信你们也是有试过了，有时候我们睡觉的时候，我们的脚会抖一下。我们的手会震一下，这个也是一个脑部的那个不单只是喉咙、颈部，也是脑部那个精神那个神经线有点出差一点问题。就是当我们的脑要入睡的时候，那个阶段，我们的脑会告诉我们的全身的身体的每一个部位要放松，要 shut down。它 before 它shut down 的时候，我们有一点反应，就是我们的脚我们的手甚至我们身体有少少的震动这是也是关于到一个头脑或者是那个神经线的问题这个爱睡症是一个大脑那个调节睡眠跟清醒那个周期的人力的神经系统发生了障碍，就是导致我们睡觉的时候好像一直睡了，很好睡了，但是起来的时候。好像又很累好像是睡不好了，整晚也是睡不好了，一直发梦，我们发那个梦，我们会记得的是不好的，就是说我们没有好好的睡，所以我们才可以记得我们在睡觉的时候发生什么事情，这是一个病症来的。So of course， 他们来到见我们的时候，我们要一个一个的看清楚，他是属于哪一个病情如果是有那个阻塞窒息症，就是 obstructive sleep apnea， 就是他睡觉的时候有东西阻塞他的喉咙跟他的那个皮质，就是导致他们不能呼吸，然后氧气缺氧的情况这样睡，他们自然会起来的，起身之后他们又在入睡，整个过程就是在整晚就是重复又重复。就是他们没有好好的得到了休息，这个是要做一点简单的手术，把它调整，比如他的鼻子歪，他的鼻子有渗水，有 polyps 有那个水流，或者是有渗什么东西，或者是有发炎，或者是他的喉咙，或者他的颈部，或者是其他问题，我们要找出来，把它根治。也是有时我们也要就是如果那个病人有那个心理的问题，我们是要给他们看那个心理的 psychiatry 那个 psychologist， 心理医生去明白他的心理跟他的那个脑那个想法是什么出现了什么问题，生活上出现了什么问题，所以我们要根治这些
精神上的问题。还有就是我们的 neurologist， 我们的头脑那个神经科医生，有时他的头脑有中风，有轻微的中风，或者是有感染细菌，或者是有其他的情况，我们也要去那个诊断那个头脑那个神经的问题，不只是生理，还有神经，还有就是那个皮质跟喉咙，这个呼吸的系统，还有它的肺部，我们也是要看一下它的肺部有没有发生的问题，导致它的呼吸出现的状况。So 这个很多时候在这个我们的医学课里面，我们会如果他们有那个 snoring 劈鼾声，劈鼾如雷啊，这很大声很吵，所以我们会给他选择，比如我们是有可以用那些 CPAP machine 那个带一个好像一个 pump 放在他的皮质跟他喉咙，把那个空气把它推进去他的皮质跟他的喉咙里面，是帮他呼吸，整晚的时候是帮他呼吸，或者是我们是做了个手术，把那个皮质那个喉咙那个部位给它张大，给它多点氧气可以进去，不要给它阻塞在它的皮质跟它的氧气。这个 pump 的用意也是一样的，它是没有什么特别的，只是一个 pump， 但是把那个外面的空气推进那个皮质跟喉咙里面，然后进肺。但是这个它有它的问题的，如果一直用这种 pump， 长久是有它的问题的。所以手术是最有效的、最直接的，也是比较长远的方法。OK， 打劈鼾声的时候，我都会叫病人睡觉的时候，他们要躺一边，要侧睡，不要躺着来睡，因为躺着来睡，我们的舌头会顶住我们的气管，喉咙的气管，导致我们不能呼吸。所以当我们为什么要睡一边呢？因为睡一边的时候，我们的舌头，我们的那个颈部的肌肉会受到那个 gravity 那个地心的那个吸引力，把它推一旁，不要挡住我们后面我们喉咙的呼吸。尤其是那些比较肥胖、那个石头比较大的病人，所以这样的 side sleeping 这个睡侧的这个方法是很好用的，可以暂时减少它那个obstruction 那个阻塞的问题，不要给它挡住我们的喉咙呼吸。Of course， 还有其他的问题，就是其他的方法，就是最重要是我们要把那个我们的 body weight， 我们的体重减少，因为那个气管是一个 tube， 是一个管，它是把那个油、那个肌肉还有那个皮肤围住那个管的，是一个管，所以那个管如果累积很多那个油脂，它会把那个管把它收紧。这样我们就很难呼吸。你做什么手术也好，你用什么仪器也好，都很难呼吸。就是最好的方法就是要减肥，把那个颈部的 muscle 那个肌肉的那个油脂把它减少。还有其他的就是我们要避免那个酒精，还有加啡因 caffeine， 我们要减少这些化学的影响。不要把我们的颈部的那个 muscle 太过放松，因为我们那个 muscle 放松加上那个油很多的时候，我们的那个气管会更加收紧，那个宽度会小，只要它小一点，那个病人就很难呼吸。所以我们有时看到那些肥胖的病人，或者是喝醉酒的病人。或者是吃很多喝很多那些加啡因，甚至吃那些睡眠药，他们睡觉的时候，他会停止呼吸，然后就会影响他的心脏跟他的头脑。这是我们两个最重要的那个 organs， 那个器官是需要很多氧气的。
所以他们这个脑跟那个心脏没有足够的氧气，就会中风，就会心脏病。当一个人在死亡的时候，睡觉的时候死亡，我们是无法确定他是为什么一个好好的病人他会这样去世的。但是我们可以知道，就是他的心脏停止那个心脏病那个缺氧，或者是我们做那个postmortem 那个解剖的时候，我们发觉他脑有中风的迹象，我们只可以诊断这个病人的死因是心脏病，或者是中风这个病情，但是我们是无法可以告诉那个亲属为什么他会心脏病，为什么他会中风。很多时候那个家属都会讲，我的亲人他是一生人到现在这么年轻都没有任何病的，为什么突然间那个会心脏病会中风？就是我们要解析的时候，我们也不可以说有可以很那个这有可以给他那个 evidence 那个证据，说你的个亲人睡觉的时候有这个呼吸综合症，因为是我们没有那个recording， 没有那个证据讲这样的问题，我们只是可以讲它是中风，或者是那个心脏病发作。还有一个就是我们要睡觉的时候睡觉也是一个荷尔蒙的问题。当一个人有那个 snoring 跟那个窒息症的时候，我们缺氧的情况，我们的身体的荷尔蒙会失调，甚至会影响我们的食欲。你看一般上那些肥胖的人，他不一定就是说你看那个肥胖的人，他是有那个窒息症这个关系是这样，是窒息症导致他肥胖，或者是肥胖导致他是这个窒息症。这个是一个我们在研究的关系在研究做的关系，是因为一个病人肥胖，所以导致他睡觉的时候有窒息症，或者是那个窒息症导致那个病人有肥胖的那个情况。我们最新的研究就是说发现，当一个人有窒息症的时候，会影响他的身体的荷尔蒙，那个荷尔蒙会增加一个病人的食欲，他就是拼命吃，这个是他不可以控制的范围之内，因为他的脑一直缺氧的时候，就是影响我们的一个大脑的一个 pituitary gland， 那个是我们讲的那个 parents of hormone， 它是一个荷尔蒙的一个总机关，它会影响那个 hormone， 就是荷尔蒙一直导致那个病人一直吃，但他一直吃，他就会一直肥胖，那个肥胖会导致他的那个窒息症更加严重。所以这个我们要注意这一点，就是我们要保持我们睡眠时间要足够，睡眠的质量 quality 要好，还有就是我们要保持我们的心理，我们的身心要放松不可以说有太过压力，或者是太过忙碌，或者是大鱼大肉生活没有调整这个是一个非常不好的那个规律。所以这个希望大家要自己注重一点。OK， 我们可以做一点简单的 exercise， 这个运动，把这个肌肉，我们的旁边，我们的喉咙的肌肉，还有我们的那个上颚的 palate 的肌肉，把它运动一下，把它那个肌肉不要这么松，不要这么容易松弛。尤其是我们年纪大的时候，我们的那个肌肉，我们不是只是喉咙，我们全身的肌肉都会出现那个松弛
那个 laxity 会那个我们的 muscle fibers 会比较松弛，跟那个减少那个里面的那个营养，所以我们导致我们的那个 muscle 全部会好像 collapse 在一起，所以我们要做一点简单的运动，比如我们把那个石头推上你的上颚，这样推，每天这样做。重复的做80次，推那个石头推上你的上颚，运动你的石头。我们的石头很多，就是全部就是 muscle 来的，没有油，也没有皮肤，整个石头就是那个肌肉来的。所以我们要运动我们的石头，把那个石头的那个肩推上去，我们的上颚那个 heart pellet， 然后我们要把它推下来，那个石头按下我们的这个。下巴退下来，退旁边，左边右边，然后我们要学习我们的那个 soft palate。soft palate 也是我们的上颚的 muscle 是比较软性的，我们要学习就是这样这样就一直运动那个 muscle， 把它不要给它这么容易下垂。我们睡觉的时候不要给它下垂，这个是一个简单的运动。Of course 我们可以做我们的手术但是这个手术很多时候都是有它的风险，不是每个病人都要做手术的，也是不是每个病人都可以用手术来解决的。在我的想法就是，不管你用什么办法，就是如果可以把那个病人给他好睡一点，可以睡好一点。就是最好的方法，不单只是用药物，或者是用手术，或者是其他的 products， 就是 out of the medicines， 就是其他的不关于可能没有关系到我们的医科的，比如这个 M-Life 的传单，或者是其他的运动的方法，或者是你有其他更好的方法可以跟我们分享的话，我们当然是想。就是那个我的 endpoint， 我们的最主要的目的是把那个病人睡的有质素一点，睡得少又睡得有质素，这个是最好的方法不管我们用什么治疗最主要的目的我们就是要那个病人睡得好，对不对？对。今天。我所讲的，我 mention 的所有的名字跟那个 treatment 都与我无关的，我不是来推销任何的产品，也没有说特地要推销什么产品，但是我个人认为，就是说有办法把那个病人睡得更好的话，我们都要试的，不管他什么办法，只要好的我们都要试，只要没有伤害的我们都可以试，对不对？对。OK， 到此为止。